儿子，你搁那蹲着干啥呢？捡的是小鸟。你还从鸟窝里逮出来的？跑来跑来，快逮住，赶紧逮住！看是什么鸟？来看看这是什么鸟？老铁们看看有没有认识的？这是一只什么鸟？对，让它接着钻窝里边去，要跑车里边来了，快挡住！嘿，嘿，哎呀，哎呀，呦，嘿！等会儿啊，看看跑哪儿去了。这条忒尖呐，光往这里边钻呐，都没看清是什么鸟啊？老铁们有没有知道的？刚才跑了一只什么鸟？就在这里边叫呢呀！哎，我发现了，就在这树枝上跳来跳去。好，哦，跑里边叫去了呀！老铁们知道不知道这是什么鸟？